大家好啊，那今天呢，基辅呢遭到了俄罗斯空天军的大规模空袭。给大家看一下，现在是乌克兰和俄罗斯方面呢确认的这次空袭的俄罗斯导弹这个飞行路径。可以看啊，基本上都是指向基辅啊，所以基辅呢今天根据乌克兰方面的说法呢，遭到了40枚各型导弹的攻击。其中包括俄军使用了这个匕首高穿刺导弹打击了基辅，主要是基辅的机场，朱利亚尼机场。它这个机场呢部署有爱国者系统，可以看一下这次基辅打击的这个情况。那么今天呢，俄军呢是首次对乌克兰进行最大规模的空袭。那从昨天夜间开始。至今天的下午，基辅的安东诺夫、阿尔乔姆军工厂遭到大规模袭击，奥赫马德特儿童医院主楼也被摧毁。那这个主楼被摧毁呢？西方媒体的说法呢是俄军导弹摧毁的，但是俄罗斯呢也公开了一些证据包括视频。那分析呢，这个导弹呢实际上是。拦截弹是拦截弹摧毁的，可以看一下俄罗斯公布的这个证据从这个儿童医院呢公开的这个视频，被摧毁的视频上面呢捕捉到一枚导弹，大家可以看这个导弹这个导弹呢，它的尺寸很像。美国的陆军战术导弹就是防空导弹，那也就是这个导弹拦截失败，然后呢打到了这个儿童医院，在儿童医院旁边呢，实际上还捕获了一个下落的导弹，乌克兰方面说呢是呵101导弹，但它的弹体呢和这个陆军战术导弹就防空导弹 AIM-120 外形相似。乌克兰当局已经禁止对基辅相关轰炸地点进行拍照也无法确认这个落下的导弹到底型号是俄罗斯导弹还是陆军战术导弹。所以现在西方媒体呢说是俄罗斯摧毁的但是现在呢很多证据显示呢是拦截失败是乌军的拦截失败，包括在这个安东诺夫大家可以看在安东诺夫。机场附近这个是爱国者导弹，大家看这视频拍摄以后坠落坠落是爱国者导弹，看了吧？爱国者导弹，下边是爱国者发射的这个视频，爱国者导弹弹体拦截失败以后坠落到基辅的这个居民区。那除了基辅以外呢，还包括第尼伯比罗斯克、克里沃洛格一家军工厂，也遭到袭击。我呢，给大家播放一下现场的一些视频大家可以看一下现场的照片这是基辅，这是克里沃洛格方向，第尼伯比罗斯克地区的克里沃洛格，叫安塞勒密塔尔工厂。被摧毁。那这是被摧毁的现场。日托米尔的奥泽尔尼机场、赫梅利茨基、康塞诺夫机场、尼古拉耶夫地区、沃兹涅先斯克机场同时遭到袭击。那基辅呢，多地也发生爆炸。另外，顿涅茨克的。波克罗斯克，乌克兰军队的一个海马斯的集结点遭俄军大规模空袭，海马斯被摧毁。那美国刚刚宣布呢，将向乌克兰提供爱国者系统很快呢，俄军对基辅进行大规模空袭。可以看一下今天空袭的地点这些主要地点。
基辅为主。泽连斯基呢，今天也访问波兰发表讲话啊。泽连斯基呢表示啊，波兰呢将能够帮助乌克兰保护领空，并击落通过乌克兰领空飞往波兰的导弹和无人机。另外，乌克兰和波兰今天签署了相互安全保障协议，波兰将有能力拦截在乌克兰领空向波兰方向发射的俄罗斯导弹和无人机。这是购物中心爆炸的画面啊，这个画面呢是阿尔乔姆啊军工厂在基辅地区爆炸的画面。这个阿尔乔姆军工厂呢，实际上是乌克兰重要的这个军工生产基地啊，很多乌克兰军备军事装备啊都在这个工厂生产。那这次呢大规模的摧毁啊，实际上呢是乌军啊失去了重要的啊，大家可以看这工厂发生爆炸，重要的军工生产能力。它是乌军主要武器制造商，它呢是靠近啊这个朱利安尼机场，朱利安尼机场附近呢部署有这个爱国者系统啊，所以这次呢至少是摧毁了一套爱国者系统啊。另外呢，基辅地区的三个变电站也被俄军摧毁啊，所以基辅现在也是进行了大规模的限电啊。俄国防部呢今天发布声明，今天早上对基辅政权试图对俄的能源和能源造成损害的回应，俄罗斯联邦武装队用高精度武器对乌克兰军工设施、乌克兰的航空基地进行了打击。另外，第尼波比罗斯克啊，也就是乌克兰最大的机场，也发生爆炸啊。除了基辅以外，大家可以看啊，除了基辅以外，这是基辅的这个安东诺夫啊军工厂发生爆炸。另外，在新克拉马托斯基啊，当地的一个机械制造厂也发生爆炸。基辅的卢基亚诺斯基这个地铁站附近呢也发生爆炸，很多这个社交媒体呢也公布了在购物中心附近啊，大家可以看爆炸的情况啊，整个建筑啊，整个地铁站也被摧毁。那乌克兰方面的发言人证实啊，在戈洛谢夫斯基地区、舍甫琴科斯基大地区的三个啊大型变电站也被摧毁啊，那电力网络陷入瘫痪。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呢，今天回应俄军大规模空袭啊，表示乌克兰将组建志愿军部队啊，部队呢将在波兰境内组建啊，所有人员呢将在波兰训练，这个部队呢，乌克兰公民能够加入啊，同样外国人也能加入啊，所以乌克兰呢，除了这个南美洲的一些雇佣兵以外啊，现在开始大规模从欧洲啊招募波兰的雇佣兵，所有人员都将在波兰啊受到训练。另外，今天呢，乌克兰武装部队呢也进行了反击啊。最新的消息是，乌军发射了原点 U 战术导弹，打击了尼克尔斯科耶，也就是别尔哥德地区啊一家餐厅。导弹是中午12:20左右摧毁了该餐厅，餐厅当时呢是2人死亡，8人受伤。目前整个建筑物被摧毁啊，伤员呢已被送医。这是今天乌军使用原点 U 战术导弹打击比尔格德的情况，这是刚刚获得消息。
那俄军今天的这个大规模空袭呢，也正是奥尔班抵达北京啊，即将访问华盛顿。也就是说，普京呢会利用这次空袭，向整个北约还有美国展示自己的实力。这次俄罗斯方面发射的这个匕首高穿透弹是摧毁了多套爱国者系统。那就在布列斯特方向啊，中国的解放军。参加了白俄罗斯方面的军演，这是解放军靠近北约边境最近的啊，最近的一次在布列斯特，非常靠近波兰。那么解放军参加了这个白俄罗斯啊演习的阅兵仪式。可以看，这是解放军参加阅兵仪式。这个军演也是中国方面展示啊，中国未来呢在白俄罗斯参与反恐、参与军事行动的这个决心。那也是说，北约呢，未来向日本啊，向中国的这个沿海地区派出军舰、派出部队，来威慑中国。同时，中国也和白俄罗斯进行合作，在北约的东翼，解放军也出现了啊。所以今天对基辅大规模轰炸，解放军就在布列斯特，看到了吧？就在啊，乌克兰大规模遭轰炸的乌克兰西部地区。也是中国现在呢，也对北约、对中国的围堵啊，中国也表达了非常明确的态度，比如说北约一旦在亚洲啊对中国形成围堵的话，中国也将向欧洲方向派出部队。这是今天的大规模空袭啊，基辅的最新消息啊。很快呢，奥尔班将抵达华盛顿啊。那么美国现在非常尴尬啊，就是美国到底能不能结束这个战争？如果美国方面呢，他不愿意结束战争，那全世界看得很清楚。俄乌战争呢，这个责任方也就不在中国啊。美国希望呢，全世界来围堵中国啊，利用俄乌战争说中国支持俄罗斯。但现在这个战争呢，是美国不希望结束。那所有美国的行为背后的逻辑，其实都是要通过战争来削弱俄罗斯和欧洲。我觉得这个奥尔班的行为就对美国啊，我觉得他未来对俄乌战争态度，形成了一种压力啊。那美国呢，现在要改变对俄罗斯态度也很难，所以现在来看，美国会长期支持这场战争啊。那美国会找更多的借口，所以我觉得欧尔班这次访问美国啊，是把拜登放在火上烤啊，美国很难拒绝啊结束战争。这是今天的俄乌战场的最新情况啊。后续呢，关于摧毁基辅的这个最新的一些消息，包括爱国者系统，啊，有更多情况呢，我会第一时间给大家分享。